一般人讲失眠，就会说啊，我可能昨天就睡1个小时啊，或是2个小时啊。有一次，你竟然说有人说睡满8小时，竟然也可以诊断是失眠，怎么回事啊？另外就是。做梦也不行哦，做梦做太多会失智啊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对我们常常说哈，睡满8小时其实是自己认为的8小时，所以刚刚像江医师提到说，有的人他其实是睡得很浅眠，他其实有睡跟没睡，他只是觉得他8小时躺在床上，所以我们真的是有效的睡眠，其实8小时指的是说你要能够深层的睡眠，然后走睡眠的这个阶段，能够平均每晚超过4到5个周期这样子的睡眠方式。那假如你不到这样的睡眠方式，你可能就要留意了哈。那尤其这种情况之下，最什么常见的症状被打断呢？包括你起来夜尿，像有的老人家射部腺肥大，或者是说有一些人呢，他可能会做噩梦，或者是说刚刚提到癫痫发作啦，或者是会有一些梦游的问题，那另外一个最常见的当然就不外乎就是睡眠呼吸中止啊，就是打呼。那打呼这个事情基本上本人是没有感觉的，大部分是枕边人发现，枕边人发现。所以如果说你的枕边人发现你这个问题，基本上你有这样子这3种症状之一，一定要尽快的看医生了，因为这代表说你身上一定是有可能长期下来会出现问题的。因为这些3个动作，什么张口呼吸啊、夜尿啊、不正常自己活动，都会影响到你的睡眠品质嘛。对，那当睡眠品质不好的时候，刚刚江医师有提到有一个研究，其实在今年2月才发表的，在美国心脏科医学的协会的杂志才发表说，如果你每天睡眠的时间的变动度超过2个小时以上甚至他去抓另外一个研究说大于90分钟以上即使不到2个小时，你只要睡眠的变动度，假如说我今天可能睡6个小时，我明天睡8个小时，你感觉都在6到8小时之间，可是它的变动度超过120分钟，其实它跟你完全平均都睡7个小时、6个小时的人相比，其实你可能就还是会发生心血管机会。所以说也不要规律就对了。对，所以规律是很重要的。你不能说，我今天睡很长来补足昨天的。对，我们假日都这样子啊，平常累得要死，假日狂睡，这样也不行哦。不行哦，所以它甚至在增加我们心血管硬化的机会，超过3成以上。那如果跟你完全都没有变动的人相比，这些人甚至发生心血管机会是高达7成以上。所以连睡眠时间都要规律哦。那跟做梦有什么关系？做梦不行吗？所以在做梦，你做噩梦的时候，我们刚刚强调说，当你做梦的时候，你会有出现一些讲梦话的问题嘛，会有动作的问题，所以代表你的前额叶一直被刺激。所以在这些做噩梦的族群里面，我们发现，如果你每周至少1次噩梦的人，基本上就有比没有做噩梦多加4倍，会造成认知功能衰退的风险。尤其在老人家会更明显。所以在这些族群，你去把它做这个核磁共振，发现他的脑部在额叶的部分会退化的更厉害。所以在这个部分上，如果你连你会做噩梦这件事情，可能都要特别的留意。这样子听起来是有点冤枉，做梦又不是我可以控制的。对啊，有时候人家说日有所思夜有所梦，可是要说我有时候晚上做的梦跟我平常对啊，奇怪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就想请教一下江秉医师啊，那个为什么有人会梦这么多，有人却不会啊？另外就是我们常常听到梦游，对，我不是说吃药的梦游，为什么有人那个真的是睡到一半会起来走一走啊？怎么回事啊？而且另外还有一个我们常常讲鬼压床，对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好，其实我们在前面几集的节目里面其实有提到，做梦是健康睡眠必须要存在的。本来就要做梦，一定要做梦，要不如果。事实上，我们在临床上也看过很多病患是没有做梦，对，没有做梦的人，他白天的精神就是很涣散，然后你没有做梦去睡觉，反而早上起来精神不好，对，要多做点梦，对，而且短期记忆会变得非常差，可能上1分钟跟他讲了，下1分钟就忘了，即便是年轻人也是这样，因为做梦这一个周期是有功能的，对，它最重要的功能其实就是记忆的形成跟固着。OK，做梦是好事，对，它就是复习白天发生的事情。所以做梦到底发生在哪里？因为我们知道有所谓的睡眠周期嘛，对不对哈？没错。我们一开始进入非快速动眼期，就是先入睡、浅睡，然后再到深层熟睡，然后再到快速动眼期。那你说所谓的做梦发生在哪里啊？就是在快速动眼期，在这边。对。这会做记忆重组，是不是？对，它就是复习白天发生的事情，或是说不一定是当天早上，可能是前1个礼拜或是上个月的这种记忆做一个重组，然后结合变成它一个长期的记忆。所以要适当的做梦，是不是？一定要做梦，对。可是为什么我们早上起来，我觉得我记忆力还不错啊？可是我也不知道我最近有做梦啊，为什么都不记得我做梦？表示你的睡眠是非常健康的。对，因为如果健康正常的睡眠是不知道自己有做梦，这个才是最健康的睡眠。OK 那为什么有人睡到一半会起来梦游啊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梦游其实它是83种睡眠疾病的其中一种。也就是说他在做梦期，就是说他把那些就是说有一些本来是身体完全没有力量的这种状况，对，他这个切割的这个机制已经不存在了，所以变成说他会有这种在做梦的时候他会肢体还是会有张力，还是会有活动，所以他就会譬如说跑去厨房翻冰箱来吃啊。
然后吃完之后他又回去床上睡，但是他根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哦，所以一般的睡眠应该是大脑的皮质也被压下来，身体的肢体的肌肉也应该是松弛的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就变成说，哎，他大脑可能也没有完全被压下来，肢体也没有被压下来，就变成他站起来走一走了，是不是？对，没错。那什么叫鬼压床啊？哦，鬼压床的话是跟做梦是不一样，或者梦游是完全不一样，因为做梦他还是在睡觉，对。但是鬼压床是脑袋是突然清醒了，哦，脑袋已经醒过来了，但是这时候的肢体的力道完全是没有，还没恢复，连讲话的声音都没有，连讲话的力气都没有，这时候连喊都喊不出来，对啊，对，那就是很可怕。哎，我每次遇到这个我都念经哎，对啊，你是念经，我是念经哎，对啊，我都是念经哎。其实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很多来看睡眠门诊的病患有类似这种鬼压床的症状，是。那事实上，我们帮他检查完之后，如果说确定他没有其他的睡眠障碍，单纯是鬼压床，对，事实上给他一些心理辅导，让他放心，事实上也会有助于他的症状的缓解。就告诉他这不是真的鬼压床，只是你那个神经的问题了。所以睡觉对人来说真的非常重要，但是有的时候是想要睡得更沉更稳，其实我们在床上是可以做瑜伽的，米娅老师。是的，我们可以借由瑜伽练习当中的开髋。活动我们的髋关节与前弯的动作，它就可以来触发跟启动我们的副交感神经，就可以让我们的身体跟情绪更加的放松。所以特别建议大家可以在睡前就在床上练习完之后，被子一盖，马上就去睡了嘛。是，那怎么做呢？第一个动作我们会做束脚式。坐姿，双脚的脚掌相对，合在一起，我们把它轻轻的拉靠近我们的大腿根部，想象你的脚掌就好像是一本翻开来的书一样。大家很多人会觉得说，我一定要把脚掌合起来，但大家可以观察到，合起来的时候，我的髋关节打开比较没那么多。哦，对。当我用我的外侧脚刀相互抵抗，脚后跟相互抵抗，把我的脚掌翻开来的时候，我的膝盖就慢慢往下。OK，但当然很多人天生髋关节比较内旋，它打不开，没有关系，放松停留最重要。OK， 好，再来，如果还有空间，我们就吸气拉长腰背脊椎之后，慢慢的往前弯，往前这样趴，对，趴下去。对，如果说髋关节非常的紧绷，你会发现说我只要到这里就卡住了。抱起你的枕头放在前面，趴在枕头上，超舒服，超好。量力而为，还是量力而为，好不好？没错，不要真的要就啪一声，髋关节都脱臼了，千万不要，千万不要，好不好？第二个动作呢，我们就延续下去了。当我们束脚式做完之后，将左脚留在前方，右脚慢慢的往后。如果你的髋关节真的非常紧绷的话，其实我们停留在膝盖弯也是非常好的选择。然后轻轻的前弯就好了，压一压了，对，压一压，可以把枕头放在你身体的前方，作为一个支撑，超舒服。对，如果还有空间的话，让我们的后脚慢慢往后伸直。记得一件事情，我们要做一个往内转的动作，骨盆前侧跟大腿的前侧，慢慢的去贴向我们的床或者瑜伽垫，任何一个你运动的这个位置。好。再来吸气，头抬，脊椎延伸，同样往前做前弯的动作。OK， 你可以趴在这里放松，你也可以是拿起你的枕头，压不下去就枕头啦，没错，一颗不够就2颗啦，对，2颗不够，所有枕头放在前面，上来啦，对啦，不要太勉强了哈。所以这些伸展动作教给大家了哈。不过如果当你有一些失眠的问题的时候，还有一个方法哦，健康2点的赖好友，请你节目你加入了吗？比如说你现在晚上睡不着了，你就点开我们健康2点的赖好友，里面有个助眠。你点下去就会出现这个画面，它会告诉你说你有哪些食物可以助眠哦，你可以猜猜看，这是一个9宫格。比如说你猜香蕉，你点下去，它就告诉你说，哎呦，香蕉有镁和色氨酸哦，确实可以让人感到饱足跟放松，进而诱发睡眠。所以你答对了，那就是你傻傻去点这个cheese哈，有些人睡觉前想要吃cheese嘛，他说cheese是在补钙啦，但是跟睡眠没有什么关系啦。很多的知识都在我们健康2点的赖好友里面哦，重点是你答对了，我们还让你抽奖哦，没有错哦。其实现在很多人都有失眠的问题啊，所以广告之后我们就教你一招478呼吸法，让你5分钟快速入眠哦。我是江坤俊医师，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，加上开启小铃铛哦，就能及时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哦。